这个活本来以为可以赚一只羊的。车子发动后，仪表盘全亮了故障灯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吉利帝豪昨晚启动不了，然后叫了朋友来帮忙搭个电。当时车子是可以启动了，但仪表盘的故障灯亮了一片。你看外挂电脑一接，查出来10多个故障点。如果是搭错电了，也有可能损坏的零件都是真实的；如果是正确搭电，那就是假故障。这活来的有点晚，午饭时间不推迟了。现在的天气一放就凉，而且还是土豆丝蒸鱼，配了一碗土豆鱼头汤。怎么样？有没吃过？能吃饱喝足。咱们按一键消除，看看到底是真实存在的故障还是假故障。点清除后，电脑反馈显示没有故障了。为了验证一下，这时候再次启动发动机，看看仪表盘有没有亮故障灯。你看现在好了吧？可以说明他朋友这次没有摊上大事，虚惊一场，最后结果也是好的。这时候看得出双方都是非常高兴的，然后继续加单。好久都没有换过机油了，干脆也换了它吧。你看这个就是放出来的油，都起泡了。出现这种情况，要不是很久没换机油，就是机油的质量不怎么好。这单完成后，接着来下一单。有人说上修飞机下修表，唯有名爵修不了。这个咱们就看看这辆名爵到底能不能修。大哥一来就问这个刹车一响修好要多少钱。你看拆螺丝的工具都是这种普通人没有的，刹车一响当然是第一时间检查刹车系统了。你看这个刹车片都磨成这样子了，能不响吗？汽修工的规矩就是修好了给钱，修不好1分钱也不收。你看现在刹车片新旧对比一下，可以看出新的刹车材料是很厚的。作为汽修人，最开心的事莫过于找到故障点了，一如既往现货安排。也不知道大哥跑去哪里了，等了半天都没见人，价都不报了，直接安装。还好，交车的时候大哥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很明显啊，收车我是专业的，赚钱不太专业啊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